他醒来，发现自己变成了一只巨大的昆虫，手脚不听使唤，贝壳沉重，嘴里只能发出嘶嘶声。门外传来母亲的敲门声，妹妹在轻声呼唤他。还有公司的经理已经站在客厅里，说他这样迟到会影响业绩，影响信誉，甚至可能被解雇。他试图爬下床，跌倒又再试，不是为了逃跑，不是为了活下去，只是因为他心里只想住一句话：完了，今天会迟到。他没哭没叫，没有任何剧烈情绪，因为他已经习惯了。这不是第一次，他只是换了一种形式，成为别人眼中的异物。公司要开除他，父亲拿拐杖打他，妹妹说他恶心，母亲昏倒在地。但最可怕的不是这些，而是他自己也开始相信，他真的不该存在了。变形记不是恐怖故事，是现代社畜工具人最诚实的日常写照。点击下面连结，来听完整故事。